6月24号下午5点47分，沈阳桃仙飞往上海浦东的 CZ650C 航班关闭舱门，撤离廊桥，正准备滑抛起飞，突然接到掉头回来的紧急指令，要保障一位特殊的旅客登机。那这也是南航北方分公司成立20年来的第一次啊。这名旅客呢叫蔡东明，今年19岁，是沈阳的一名医学生，目前呢正在通辽某医院当见习护士。那这次赶往上海是为了捐献造血干细胞，挽救一名急性白血病患儿的生命。由于接到通知比较紧急，加上本来要乘坐的从通辽赶往沈阳的那班车呢停运了，当他火急火燎快到机场的时候啊，飞机已经要起飞了，于是他赶紧打110联系机场公安，民警呢立刻联系南航北方分公司，值班领导当机立断，生命至上，这个旅客我们必须等。机场随即紧急启动救助程序，各席位迅速联动。当飞机滑回停机位的时候呢，旅客蔡东明几乎同时到达机场，值机员找到他，重新启动值机系统，迅速办好手续。而另一位工作人员呢，一路小跑带他过安检，到达登机口，整个过程只用了13分钟。最终呢，在空管中心的科学调配下，飞机只比原计划晚起飞了18分钟，却提前了20分钟降落到了上海浦东机场。机长回忆说啊，当飞机抵达上海上空的时候，没有排队优先降落，每一个环节都在为这个特殊的航班提供保障和便利，因为大家只有一个目标，就是与时间赛跑，尽最大可能挽救生命。蔡东明是既感动又内疚啊！当时在飞机上呢，他委托乘务长通过广播向所有的旅客解释并且致歉，全体乘客都为他点赞。乘务长还拿出自己带的牛奶、饼干和苹果让他补充营养。蔡东明说啊，其实从通辽动身的那一刻起，包括的哥还有为出租车开道的交警在内，一路上一直有人在帮助他，也希望自己最终能够帮到这名患儿，让爱心不断传递。这真的是一场争分夺秒、充满人性温度的生命接力啊，各个环节的无缝衔接、高效的对接协调操作，从警方到机场航空公司，极高的专业素养的背后是生命至上的共识，还有的哥和机上的乘客这一路的兴师动众，正是体现了对生命的尊重与负责。而其中大家也都在被彼此温暖感动着，这位特殊旅客千里飞奔捐献骨髓，让人肃然起敬，而这场生命救援也必定在这位医学生的心中种下珍贵的种子。每个人都是生命的守护者，关键时刻生命至上的凝聚力就会创造奇迹。向所有的参与者和守护者致敬，也希望捐献一切顺利，孩子早日康复。